妻子的小姑在风华正茂时自杀了。直到柳家发现她书柜中无数封未能送出的情书，众人才知道，原来这个看似冷漠薄情的女人，心中藏了个爱而不得的人。他们悲痛不已，只有我僵硬在原地，因为她信封抬头的名字正是我的小名。我从来不知道终身未嫁的小姑居然深爱着我，而那信中的字里行间爱意深沉滚烫，烫得我心口发疼。所以当爸妈再次问我选谁联姻时，这一世我跪倒在父母面前，没有再选柳如烟，而是选了她的小姑柳静怡。父母皆是满脸诧异：阿泽，你喜欢的不是柳如烟吗？静怡可是柳如烟的小姑啊！不知是想起什么，我眸光微动，语气里带着一丝悲切。正是因为知道喜欢她的后果，所以我再也不敢喜欢了。爸妈，我从未求过你们什么。作为享受了家族荣光的少爷，我知道联姻是我必须承担的责任。我只有这一个要求，求你们成全。看着我磕红的额头，父母轻叹着气扶起我。既然你下定决心了，那爸妈就去柳家一趟问问。唯一的问题是柳静怡位高权重，不一定会答应这门亲事，你要做好心理准备。父母一边宽慰我，一边被下厚礼预备登门。黑色的轿车渐行渐远，我回身看着客厅熟悉的陈设置景，有些不真切。恍然间，桌上的手机响了。夜色，过来，是柳如烟发来的消息，约我见面，附带酒吧地址。想起刚刚发生的事情，我也想趁着这个机会把联姻换人的事情说清楚，便赶了过去。结果刚一推开包厢的门，一盆冷水直直泼下来，将我淋得湿透，冰冷寒意渗进肌肤，让我不由得打了个寒噤。听到了四面八方传来的哄笑声，哟，这不是我们陈家少爷吗？怎么淋成落汤鸡了？活该，谁让他天天追在如烟姐身后跑，不知好歹的舔狗就是这个下场。柳如烟冷着脸走到我面前，眼底一片阴翳，你就这么迫不及待想娶我吗？联姻的事刚传出风声，你就上赶着让你爸妈去我家商量婚事，闹得满城皆知。现在圈子里都知道我和你要联姻了，你满意了？我知道他是误会了。我擦干脸上的水，拨开贴在额头的湿发，平静地看着他。陈柳两家联姻已成定局，去谁家商量都没有区别。可你不用担心，因为这件事和你无关。柳如烟先是怔了一下，而后冷笑出声，和我无关？你不会想说和你联姻的人不是我吧？可笑，柳家除了我，还有谁能嫁你？我刚要开口，虚掩的门被推开了，闯进来看到这一幕的不彻，眼里泛起泪意。小姐，我听说你要结婚了，我是特地来祝你幸福的，祝你和陈少爷幸福美满，白头偕老。说着，他红着眼冲了出去，只剩下隐约的哭泣尾音。撤！柳如烟瞬间急了，一把推开挡在面前的人，追了上去。被推倒在茶几上的我额头磕出一道伤口，鲜血汩汩流下，看上去极为骇人。一股剧痛袭来，我看着那两道远去的身影，脑海里浮现出许多前尘之事。上一世，我和柳如烟青梅竹马一起长大，感情甚笃。成年后，我听父母提起两家要联姻后，想起这些年柳如烟对自己无微不至的呵护，义无反顾地选择了他。可听到这个消息后，他待我的态度慢慢就转变了，从愤怒到冷淡，最后已经厌恶。我不明白缘由，还是选择娶了他，想着等婚后慢慢就好了。可孩子都出世了，我却在书房里翻到了柳如烟珍藏的上万张顾彻的照片。那一刻，我才知道他喜欢的其实是他家保姆的儿子，只是碍于阶级差异无法得偿所愿而已。顾彻在他结婚2年后也另娶他人，但夫妻关系始终不和睦，他为此日日买醉，替他伤怀。而顾彻的妻子车祸去世那天，是他人生中最开心的一天。我把这一切都看在了眼底，心底一片凄然，却只能强迫自己不去关注，一心一意抚养女儿长大成人。直到一场绑架案将我的女儿和顾彻的儿子卷入其中，绑匪要柳如烟做出选择救下一个，他只犹豫了几秒，就选择了和他没有血缘关系的男孩。下一秒，我们的女儿就被推下高楼摔死了。亲眼目睹这一切的我当场崩溃，也跟着跳下高楼。如今重来一世，我不愿意再折磨自己，只想和柳如烟划清界限。包厢里一堆人还在嘻嘻哈哈的阴阳怪气，强扭的瓜不甜。如烟姐不想娶某人，哪怕结婚了又怎样呢？到时候如烟姐不着家，有些舔狗啊，要做深闺怨夫喽。一众嘲讽里，我的手机响了，我拿起来一看，就看到了父母发来的消息：阿泽，静怡答应了，半个月后就举行婚礼。父母速来晨问，足足3个感叹号，表明了他们对于柳静怡的答应有多意外和激动。我骤然松了口气，我强撑着起身，看着这群看笑话的人，眉梢眼角是从未有过的坚定。我婚后幸不幸福，不用你们担心，也和柳如烟无关，请你们转告他，半个月后我就结婚了，新娘不会是他。离开酒吧后，我去医院处理了伤口，回到家后，我把所有和柳如烟有关的东西全部清理了，封存在箱子里。正好回来的父母看到后愣了愣，阿泽，你是真的放下如烟，不再喜欢他了吗？看到我毫不犹豫点头的动作，父母也放心了，笑着开口，那就好。静怡在国外忙，今天柳家人跟我们一起打视频过去，定下了婚事。比起如烟，静怡沉稳得体，确实更适合你，只是她声名在外有些高攀，我们也没往她身上想。本来还以为她不会答应，却不想她很快就同意了。我的眼睛一下就红了。在最初下定决心时，我就知道柳静怡一定会答应。前是因为辈分差距，世家子弟都怕她，我亦是如此，所以和她甚少来往，除了家宴几乎不碰面。我只知道她一心扑在工作上，一手创立了屹立于颠的商业帝国，一直没有结婚。直到35岁那年，她自杀去世。整理遗物时，才从卧室里翻出一沓情书，每封信上都写着致星星。柳家没有一个人知道这是给谁的，只有我知道。我出生那日漫天繁星，星星寓意则星，是家中最亲近的长辈为我取的小名。我从不知那位寡淡薄情、高不可攀的女人，竟暗恋了我整整一辈子。如今既然上天给了我重来的机会，我愿意给彼此一次机会。正愣神间，父母拿出一个礼盒送到了我面前，语气里满是欣慰。阿泽，明天是你生日，静怡没办法赶回来，让助理从书房拿了礼物出来，你看看喜欢吗？一打开，我就看到那枚华光璀璨的戒指，这是苏
副比拍卖行近50年来拍得最贵的一枚钻戒，名为摘星。我有幸见过一次，至今难忘。想不到柳静怡会送来这种价值连城的礼物，一时间我心底升起暖意。上一世自从传出两人联姻后，柳如烟就再也没有送过我任何礼物了。我早就忘了收到爱人的礼物究竟是什么感觉了。第二天，陈家少爷的生日宴晚上7点，在最豪华的酒店准时开场，一众宾客送上祝福。我联姻之时尘埃落定，心中放下一块大石，故而也面露笑容。直到中途，人群中传来一阵嘈杂声，齐刷刷朝着门口望去，我也跟着众人目光望去。只见柳如烟竟带着顾彻出席了我的生日宴，而这并不是最羞辱的，最羞辱的是柳如烟的一群兄弟浩浩荡荡地抬着一块巨额牌匾朝着我走来，而牌匾正中央写着4个大字：又当又立，赠陈泽。宾客们挤着上前看热闹，交头接耳，议论纷纷。我的脸色变得苍白无比，我死攥着手，定定地看着眼前这群闹事的人，语气冰冷：你们什么意思？几兄弟嗤笑着看过来，故意扯着喉咙嚷嚷：这就要问你了呀，昨天你不还说如烟姐不是新娘吗？那为什么如烟姐一回家就发现家里已经开始筹备婚事了呀？这欲擒故纵的把戏，谁有你陈少爷玩得溜？我看这几个字恰如其分，我就说他昨天是嘴硬吗？他追了如烟姐这么多年，谁不知道他舔到自尊都不要了呀？现在突然说不喜欢不娶了，不过是缓兵之计。柳家和你同辈的就只有如烟姐，不娶她还能娶谁啊？大厅里瞬间响起一阵哄笑，柳如烟也冷着脸看向我：陈泽，不要再做这种又当又立的事情，也别想着吸引我的注意。以后我们结婚，你除了柳先生这个名头，别的我什么都不会给你。这句话我上一世也听他说过，他也确实没有撒谎。结婚7年，除了名分，我果真什么也没有。四周人听着这些话议论纷纷，我也瞬间白了身，吸了一口气，提高了音量：柳如烟，我不需要你给名分，你听好了，我的联姻对象不是你，也不是同辈，而是你的。那个名字还没来得宣之于口，就被一遭意外打断了。顾彻突然捂住鼻口，脸上泛起密密麻麻的红疹子，红着眼眶倒在了柳如烟怀里。小姐，我好痒，这里怎么这么多风信子？我对风信子过敏，风信子是我最喜欢的花，所以大厅里触目所及的地方全都布置了。听着怀里人越来越急促的呼吸声，柳如烟面色急切，不停地喊着顾彻的名字，最后拦腰将他抱起，最后只留下2句话：一句给我，陈泽，以后我们结婚后，你不许在任何地方栽种摆放风信子；一句给他的那群兄弟，我走后把这个宴会厅给砸了。好嘞，如烟姐，保证完成任务。话音未落，一群人就像土匪一样捞起桌椅，四下打砸起来，生日蛋糕糊了一地，酒杯碗碟碎片飞溅，鲜花被躲闪的宾客踩成泥。住手！你们凭什么砸我的生日宴？住手！你以后都要娶如烟姐了，以妻为纲，自然是如烟姐说什么就是什么喽！哈哈哈哈！我喊到喉咙都嘶哑了，也没能阻止这场暴行，反而换来了无尽的嘲笑。最后宾客全走了，我的生日也在一片狼藉中落幕了。接下来的日子，我红着眼眶把自己关在房中，大门不出，二门不迈。父母知道了柳如烟做的荒唐事后，更加庆幸没把我娶她是一个正确的决定，还嚷嚷着要去找柳家，却被熬了几天才出门的我拦住了。婚事在即，我不想再起波澜，劝阻好父母后，我才拿着一张设计图纸出了门。这些天我之前把自己关着，不是在为柳如烟烦心，她对于我早已是无关的人了。我在房间是在给柳静怡亲手设计婚戒，我知道摘星价值非凡，所以暗暗想着用这份心意回报她的深情。我把图纸交给了管家，要他找一位大师亲手雕刻制作。可等到约定好的工期结束，婚戒却迟迟没有送来。我去问，才知道几天前柳如烟过来挑首饰，一眼就看中了这枚戒指，一番询问后就直接带走了，只留下一句：反正是给我的，不用叫陈泽来取了。工作人员也知道陈柳两家联姻的事情，并没有阻止。我的心一下就沉入谷底，我连忙跑去柳家找柳如烟，想把戒指取回来。结果一进门就看到顾彻坐在一堆快递前，软声撒着娇：小姐，你又瞒着我偷偷把我的购物车清空了呀？你对我这样好，我怎么还得起？我高兴，不需要你还。还有，我和你说过好几次，以后不许叫我小姐。顾彻这才含羞带怯地叫了她一声阿烟。看着两个人眉眼传情的样子，我眼睛都没眨一下，快步进了门。听见脚步声，柳如烟回头见到我，皱起眉头：你来干什么？你拿走的那枚婚戒还给我。看着我伸手的动作，柳如烟挑了挑眉：没了。我目光一凝，语气都重了几分。没了是什么意思？柳如烟还在想理由，坐在地上的顾彻一脸怯懦地开口了：陈少爷，我在网上看见婚戒拆快递最容易，所以就用它拆了几百个快递，现在戒指已经被划破了，你还要吗？说着，他摊开掌心，露出了那枚被划得斑驳的戒指。柳如烟居然把我的婚戒拿去给顾彻拆快递，一时间我心中窜起一团火，迅速蔓延到四肢百骸。我再控制不住情绪，红着眼看着身前满脸不在乎的两个人。柳如烟，你有什么资格擅自取走我的东西？顾彻，你又凭什么这样糟蹋他？你们不知道尊重2个字怎么写吗？看着我为了没戒指这么崩溃，柳如烟大好的心情都被破坏了，语气里带着不耐烦：这枚婚戒本来就是你给我的，你在这吵什么？对了，我决定领证不办婚礼，所以你设计婚戒也没用，不用白费心思了。我被他这轻慢的态度气得握紧了拳头，又声明了一次：柳如烟，这枚婚戒不是给你的，不是给我，还能给谁？陈泽，差不多得了，你演过头了。柳如烟一边反唇相讥，一边把那枚戒指随手丢了出去，拉着顾彻就出门了。别和他一般见识浪费时间了。彻，你前几天不是说想学开车吗？来，我教你。看着两个人
人离开的背影，我无数愤怒不甘涌上心头，想要追过去，可却无力分身，只能先蹲在地上搜寻那枚戒指。花了足足半个小时，我才在花坛里找到，小心翼翼放进口袋里后，我一刻也没有倚，直接转身离开。现在重新做已经来不及了，只能找人修复，看能不能修复成原来的模样。结果刚走出别墅，耳边就听见一阵异响，一抬头就看到一辆车直直冲着自己撞过来，我的眼眶蓦然睁大，砰的一声重响，我被撞到了10米开外，倒在了血泊里。开车的顾彻装出害怕的样子，哭着下了车。完了，我才刚学开车，不小心把刹车当成油门了，这下闯祸了。陈少爷流了这么多血，阿烟会不会出什么事啊？看到被血液染红的一大片石阶，柳如烟蹙起眉头，把顾彻抱在怀里柔声安慰着，没事，他一向爱装可怜，现在也不过是在做戏罢了，不用管，等一会儿演不下去就会醒来的。彻，别怕，也别哭。迷迷糊糊中听到这些话，我只觉得浑身发冷，眼泪再也忍不住流了下来。柳如烟，我原以为就算你不喜欢我，可我们青梅竹马那么多年，你也至少会对我有一丁点感情，结果你却为了哄顾彻，竟可以完全置我的性命于不顾。我上辈子为什么会喜欢上你啊？我挣扎着想呼救，可刚握住手机，身上的力气就彻底耗尽了，无边无际的黑暗涌来，将我彻底淹没。再睁开眼，已经是第2天了。刚睁开眼不久，医生就拿着病历进来，沉声开口：出了车祸，怎么不及时送医，非要流了这么多血才送来医院？你们这不是胡闹吗？回想起昏迷前的场景，我动了动唇，却只苦笑一声，不知该如何回答。难道我要说我弟青梅忙着哄别的男人，所以才对我见死不救的吗？医生没有继续追问，只是继续道：你老婆呢？让她给你办一下住院手续，麻药的药效还没过。我下意识脱口而出：在国外。话音未落，病房门被推开了，正好进门的柳如烟定定看着我：谁在国外？这不在这儿吗？你签的手术知情书肯定是你老公吧？不是说了病人昏迷期间要24小时守着吗？怎么突然不见人了？还好没出事，那你去把手续办一下吧。医生一边说着，一边撕下住院单递给他，就离开了病房。他不是我老公。看到人都走远了，我还在解释，不知怎地，柳如烟心里有些不舒服。好了，都送你来医院了，还要玩这种欲擒故纵的把戏，适可而止。他把手里的袋子放在桌上，看到我头上缠着的纱布后，语气轻柔了些：还是热的，趁热吃了吧。看着熟悉的 logo， 我愣住了。以前每次我生病就娇生惯养，什么也吃不下，柳如烟就会去几10里外排很久的队，买这家的红豆酥哄我高兴。可无论是上一世还是这一世，自从知道联姻的事情后，他就再也没有这样温柔过了。看着袋子里蒸腾的水汽，我没有任何动作，轻轻合上眼。下一秒，我听见了柳如烟有些迟疑的声音：昨天的事，彻不是故意的，你不要找他麻烦。原来还是为了顾彻。我再次睁开眼，竟笑出泪来。柳如烟，他就是蓄意伤害我，一定会报警，让他接受应有的惩罚。柳如烟脸上的表情一下凝住了，有些气急败坏。我东西买给你了，也替他道歉了。陈泽，你不要得寸进尺。看到他这么快就装不了了，我再次笑了笑，红着眼眶看着他，像是一场无声的对峙，仿佛知道我的倔脾气。也不知过了多久，柳如烟揉了揉眉心，重重叹了口气：既然如此，那我们双方各退让一步。你闹这么大，不就是想让我嫁你吗？既然如此，我给你一场婚礼，现在2家都在筹备的，你心心念念的那场婚礼，我去，你满意了吗？看到他脸上那隐忍的表情，我垂下眼眸，忍不住回想起往事。上一世那场婚礼，柳如烟是没来的，她对我厌恶，对这场婚礼也厌恶，而如今松了口，却也还是因为顾彻。想当初她虽不喜欢我，但还是嫁给了我，多半也是被家族威胁了吧。毕竟顾彻是她唯一的软肋，又只是一个佣人的儿子，很好拿捏，不怕他不听从。但这一世我绝对不会重蹈覆辙了，所以我直接挑明了，不需要，新娘本就不是你去不去毫无影响。柳如烟彻底被我惹怒了，刚要发脾气，电话就响了。看到彻2个字，她什么也顾不得了，径直转身离开。看着门缓缓合上，我拿起手机拨打了110报警。等我把事情的来龙去脉说清楚后，却得知了一个出人意料的消息：陈少爷，很抱歉，这起车祸只是意外，你未婚妻当场就签下了谅解书，无法立案。听到这个结果，我只觉得心里堵着一口气，上不来也下不去。我猛地将手机摔碎在墙上，疼痛从4肢百骸蔓延到心脏尽头，最后我再也忍不住，一个人在空荡荡的病房哭出声来。之后几天，柳如烟几乎每天都会来医院送水果补汤，还请来了好几位医生联合会诊。我情绪已经稳定下来，视他为无物。看到我这副冷淡的样子，他也有些慌了，不知道我又在闹什么脾气。可顾念我是个病人，他只能强忍着，直到出院这天，我怎么也不肯坐他的车。他在克制不住心头的烦躁，质问了一句：我已经让步了，你还要闹到什么时候？还要继续做下去，就不怕我破罐子破摔不嫁你了？我知道解释再多他也不会相信，索性低下头装没听见。在柳如烟眼里，我这是服软了，心情这才慢慢好起来，语气都和缓了许多。以后也别闹了，我小姑今天回来，我带你去参加家宴，她是柳家家主，今晚会当着全家族的面公布我们联姻的事。我既然答应了，你就一定会出席，到时候给你一个盛大的婚礼，你总能满意了吧？我这才抬头看了他一眼，连日来都淡漠的语气里带着一丝激动的喜悦：你小姑回国了？看见我恢复了正常，柳如烟勾了勾唇，一脸了然：是啊，你就那么着急娶我？放心吧，婚礼我会去，以后就不要再做了。欲擒故纵的套路1次2次还好，多了我也厌烦。柳如烟一边说着，一边拉开了车门。我知道解释了他也不会听，索性难得解释，坐上副驾驶后直接道：我要回家，化个妆，再换一身衣服。看到我这么重视这场宴会，想必是太爱他，所以才想以一副好的面目见他的小姑。柳如烟挑了挑眉，难得答应了我1次。一切准备就绪后，2个人回到了柳家老宅。宴席上来了很多人，看到我也不意外，都和我打起招呼。
我一回礼后，就坐在了角落里等着柳静怡出场。因为不知道重逢会是怎样的场景，所以我一晚上都心不在焉的，一颗心砰砰直跳。一旁的柳如烟很快就察觉到了不对劲，一脸不悦的看向我：“我人都在这儿了，你发什么呆？最后警告你一次，我都答应要嫁你，你也不许再摆出这副样子了，不然我随时反悔。”我忍不住想反驳，可话到嘴边还是止住了。反正很快他就会知道新娘不是他了，没必要多费口舌。过了几分钟，大厅的门终于打开，所有人齐齐回头，翘首以盼。可出现的确定不是柳静怡，而是刘老爷子。他颤颤巍巍走上舞台，当众宣布：静怡出发前碰到了一场小型车祸，没有赶上飞机，目前人还在国外，今天的宴会就不来参加了。听到这个消息，我猛地站了起来，语气里满是紧张：“柳爷爷，他怎么样了？严重吗？”刘老爷子摆了摆手，安抚我：“没事，也不会耽误正事的。”阿泽，放心吧。柳如烟皱着眉拉我坐下，小声的教训了起来：“虽然联姻确凿无疑，但你还没把我娶进陈家，不要为了展示自己少爷的地位，对小姑表现得如此关切，这不合规矩。”我忍无可忍，刚想直言，刘老爷子咳嗽了一声，全场瞬间安静了下来。今天召集大家，主要是为了宣布陈刘两家联姻的事情。婚礼日期已经定下来了，就在7天之后，地点是南屏山庄，联姻对象一位是陈家的少爷陈泽。在老爷子声若洪钟的宣告里，柳如烟收到了顾彻的消息，对方不知发了什么，他神色一变，连忙飞快的起身离场。没有听完后续，另一位是我们柳家家主柳静怡，这出乎意料的人选让全场都沸腾了起来，窃窃私语个不停。我没听错吧？静怡不是如烟？是啊，怎么会是小姑？小姑不是不近男色吗？怎么会嫁一个小少爷？众人的议论声几乎掀翻了整个大厅。可碍于柳静怡的身份，大家虽然震惊，也不敢多说什么，纷纷向起身致意的我送去了祝福。宴席结束后，我心里始终放不下车祸，特意去见了刘老爷子一面。老爷子拍了拍我的肩膀，脸上满是喜气。静怡拍了照片，我看了，一点小伤而已，很快就能痊愈了。阿泽，你安心被娶就好。有了这句话，我才放下心。之后2、3天，我一直在家里准备请柬、婚纱、彩礼等物品，两耳不闻窗外事。期间，我收到了不少柳如烟的兄弟们发来的消息，一条也没点开过。直到有天休息前，我误点进去，才发现他们说的都是一件事：如烟姐受了点伤住院了，在市中心医院609，你不来看看，记得带点如烟姐爱喝的鸡汤。一直不回消息什么意思？还在玩欲擒故纵这种老掉牙的把戏，没完没了是吧？陈泽，你在搞什么？你一个舔狗装什么？赶紧过来！再看到这些，我只觉得好笑。我抽了几秒钟时间，打了一行字发过去：柳如烟出车祸了，有护工，有你们，还有顾彻，和我有什么关系？显示消息发送成功后，我点开了朋友圈，一溜刷下来，都是柳如烟晒出来的在医院的自拍。在我的印象里，她几乎从不更新朋友圈，因而看到后有些诧异，但我也没有放在心上，看了一眼就退出来。向前几天加上的柳家人询问了很多柳静怡的事情，得知柳静怡喜欢吃鱼后，第2天我就去了自家鱼塘一趟，准备捞几条鱼练练厨艺，以后好做给她吃。刚挑到喜欢的，一转身我就看到不知道怎么进来的，正朝着我迎面走来的顾彻，他绞着手指，做出一副楚楚可怜的模样。陈少爷，你是不是知道阿烟为了保护我和人打架伤了手，所以生气了呀？都是我的错，你要怪就怪我。我知道你是他的未婚妻，我只是佣人的儿子，不值得他费这么大心思。听着他这茶里茶气的口吻，我皱了皱眉，扭身就要走。顾彻一把拉住我的手，在我不解的眼神里露出一个挑衅的笑容。我还没理解他怎么突然变脸了，就看到他抬起手，对着自己猛扇几巴掌，哭得梨花带雨。陈少爷，你打我骂我都认，我只求你能不能不要和小姐置气了？只要你去看看小姐，无论你怎么对我，我都绝不反抗。看到他一反常态的表现，我眼皮跳了跳，意识到了不对劲。我正想抽手离开，就看到一脸怒容的柳如烟带着一帮人闯了进来，将我们团团围住。陈泽，你为什么要打车？我已经答应你会举办婚礼了，你别不知好歹。我冷冷地看着他，我没打他，那边有监控，你自己去看。说完我就打算离开，没曾想被怒火冲昏了。头脑的柳如烟怒视着我，一句也听不进去，声如寒霜。从前我以为你只是少爷脾气太过骄纵，现在看来你简直无药可救。说完，他直接让兄弟们扣住我，然后拉起顾彻的手，彻，我不允许你受任何委屈，打回去。顾彻一开始哽咽着说不敢，等到一圈人都给他壮胆撑腰后，他也不装了，用尽全身力气狠狠扇了一巴掌，啪的一声，我的脸高高肿起来，还未痊愈的额头也开始渗血，一股火辣辣的痛沿着神经传来，甩得我耳边嗡鸣。顾彻趁着没人发现，一把将还没回过神的我推进了池塘里，还装出好心的样子说要救人。柳如烟冷冷扫了一眼，带着人直接离开了。不用管，这水这么浅，淹不死人。我一个人在水里扑腾了很久，力气都耗尽了，才被人发现就上来。回去后，我当夜就发起了高烧，直到第2天还没退。我做了很多和过去有关的梦，眼角挂着泪，絮絮叨叨的说着胡话，我好难受。如烟姐姐，你不是给我买红豆酥去了吗？为什么还不回来？是我错了，对不起。如烟姐姐，我向你保证，以后绝对不会把别的男生送给你的情书藏起来了。正好推门进来的柳如烟听到这些，先是一怔，回想起我跟在她身后，而她也乐意宠着我的那段时光，忍不住心软了几分。好端端的闹成这样，要不是你非要逼嫁，我会一辈子把你当弟弟。迷迷糊糊的我听到这句话，醒了过来。我一睁开眼，柳如烟又恢复了前几天那不屑一顾的样子，沉声开口：老爷子听说你病了，非要我来看看，你不要自作多情，我是被逼的，不然绝对不会过来。下一秒，顾彻怯生生的进来了，手足无措的开始道歉：陈少爷，昨天的事情是我不对，请你原谅
我，我平白挨了一巴掌，然后又被推下湖，此刻才终于缓过来一点，但也没了争执的力气。我踉跄着撑起身，正准备赶人，却看见顾彻直勾勾地盯着自己的脖子。我忍不住摸上脖子，那里挂着一条项链，是柳如烟在我成人礼那天送给我的。柳如烟自然也注意到了，她知道这条项链对我而言很重要，微微沉了沉眸。彻，我之后回去再给你定制一条。话说到一半戛然而止，我直接扯下项链丢了过去，然后强撑着起来，把前段时间收拾出来的箱子一并拿到了柳如烟的面前。看着我冷漠的动作，柳如烟心中骤然一紧，你这是什么意思？我直接将箱子塞到她怀里，轻声道，要结婚了，未来老婆看到你以前送的这些东西会误会。柳如烟，我把这些都还给你，以后我们再无干系。柳如烟知道我是老毛病又犯了，一把将箱子里的东西全掀翻，阴沉着脸看向我，本来就是你先打的彻，你还耍起脾气来了？你未来老婆不就是我吗？还在无干系？我看你婚礼那天还装不装得下去？一口气将压抑在心头的不满宣泄出来之后，他拉着顾彻拂袖而去。看着一片狼藉的地面，我笑了笑，轻声叫来人，把这堆破烂全部丢进垃圾桶。婚礼前一天，我收到了一条短信，上面只有一句，我回来了，明天见，没有署名，没有备注，但我知道是他，柳静怡。我那颗摇摆不定的心突然就安定了下来，睡了一个好觉。第二天10点，柳家的接亲车队到达陈家，身后还跟着摄像机。这场豪门联姻将会以全程直播的方式面向大众公开。柳如烟打开车门上楼，看到一袭白西装的我，眼底闪过一丝惊艳。不知道为什么，她总觉得这一幕好像在哪见过一样，恍惚了一阵，直到身旁人提醒，她才向我伸出了手。可我并没有牵上去，一脸平静地看着她，语气淡淡，柳如烟，你来错地方了，你应该坐在宾客席。这句话惹恼了柳如烟，她的脸色瞬间沉了下来。又开始了，你不知道今天的婚礼全程直播吗？一定要闹个不停，把两家脸面都丢尽吗？我没有和她在理论，一个人下了楼，柳如烟那双落空的手猛地攥成一团，她深吸了口气，强行压下情绪，跟在我身后。刚要坐上婚车后座，她的电话就响了起来。1分钟后，她关上了车门，看着车里的我，我有很重要的事情要去忙，去不了婚礼现场，你过去和两边长辈说一声，婚礼取消。她本以为这句话说出来，我怕是会难过又难堪，眼泪也会掉出来，可我只是平静地看着她。我说过，这场婚礼你来不来都可以，因为新娘不是你。看到我这副不置可否的样子，柳如烟心中骤然闪过一丝慌乱，却还是沉声道，我说了取消婚礼，我这个新娘不出场，难道你真想沦为全城的笑柄吗？这一次我连话都懒得说了，直接叫司机开车。很快浩浩荡荡的车队就驶离了现场。柳如烟也没工夫安抚我的小性子，在路边拦了一辆车，等她赶到郊外的温泉山庄，看到顾彻被一群兄弟围在中间时，眉头一下就拧了起来。不是说彻遇到危险了吗？一群兄弟拉着他往里走去，嘻嘻哈哈的，骗你的呀，不这么说你怎么可能逃婚吗？我们只是想看看陈泽今天又能闹出什么笑话。听见这话，柳如烟神色骤然一变，连忙推开搭在肩膀上的手，转身就要走。胡闹！顾彻抱住他的手，眨了眨眼泛红的眼睛，语气里满是哀求，阿烟，我头是真的有些疼，你留下来陪陪我好不好？反正这儿离婚礼现场很远，你过去也赶不上了。事实确实如此，可正在他犹豫之间，兄弟们已经闹着打开了直播投屏，屏幕里一切都在按部就班的推进着。看到我一意孤行不肯取消婚礼，大家脸上都露出了讽笑，还不叫停啊？等下开场了没新娘，多丢人啊！陈泽也太恨娶了吧，拿两家人的面子开玩笑，到时候没法收场就好笑了。柳如烟不知道我到底在想些什么，气到脸色阴沉的能滴出水，她正思忖着要不要给柳家人打电话通知一声，身边就传来了一声惊呼，婚礼开始了。柳如烟本能的抬起头，就看见父亲牵着我，把我送到了舞台中心。我一个人在聚光灯下孤零零站了很久，新娘也没有出现。直播间里被一堆问号和新娘逃婚了的弹幕刷屏了，房间里的众人看得捧腹大笑，连腰都直不起来了。早预料到这个结果的柳如烟冷着脸，语气里带着隐怒，愚蠢。她看不下去想关了直播，手刚按到退出键，就听见了司仪的声音，新娘登场。下一秒，紧闭的大门开了，万人瞩目下，柳静怡穿着一身剪裁得体的黑色礼服登场了。柳如烟紧咬牙关，额头青筋暴起，声音里满是暴怒，小姑，不可能。